主演甜宠剧《我只喜欢你》假戏真做的张雨剑和吴倩，在14日情人节这天，吴玉瑾宣布离婚。两人分别在微博发文，张雨剑写下感恩曾经美好的相遇，未来漫漫长路，我们还是孩子的父母和彼此最亲密的好友，并标记了对方的账号。而吴倩则是透过工作室发表声明，表示两人和平结束婚姻关系，不想占用公共资源，将不会对此事做出任何回应。个人的微博账号则是抛出与女儿的合照，写下单身姑娘们的情人节约会。不过由于两人当年多次传出绯闻都从未承认，还默默隐婚并未官宣，张雨剑更是一直经营自己的单身人设，和合作演员虞书欣炒 CP， 直到网上传出两人有女儿，男方才终于证实已婚，但网友都忍不住讥笑，结婚都没官宣，离婚倒是很积极，只批男方没担当，并恭喜吴倩脱离苦海，要她好好拼事业。